弯下腰拔根葱，泥土沾满手，因为三星葱被十几天豪雨打烂了将近三分之二面积。马总统夜宿宜兰葱农家，关心农损状况。总统闻起来什么味道？香啊，那个都烂了。葱本身拔起来它会有那种葱的香味，那你现在拔起来像这个闻起来都臭臭的。对葱农来说，发臭的烂葱难得有机会实际体验的总统第一时间感觉不太出来，农民趁机解释兼澄清。看起来现在漂亮的葱包，如果天气好的话，大太阳一出它会从根部烂上来。自从我在台东采试之后呢，就开始进行检讨，大概这一两天就会有结果出炉，将来会针对不同种类的水果，不同种类的蔬菜，它的生产成本、生长的时间等等因素按照比例原则定出一个合理的天然灾害救助的标准，那当然一定会比现在的要能够提高。清晨七点起大早，尽管头发被风吹得掉了一撮，怕媒体收不到音，麦克风总统亲自拿，想用实际行动感动农民，也宣布农业补助即将加码，好像总在选前政策调整才会变得特别有效率。三立新闻 SNU 小组宜兰报道。